那首先在第一个部分概述的部分，在这个图里面特别说明一下哈，我想上次也有说明过了，我们最主要的是这边是老龙溪，是高屏溪流域的老龙溪，这边是旗山溪，那这是我们增鲁水库。那因为我们增鲁水库 是台湾最大的一个水库，但是因为它的流域的一个流量不是那么充足，所以我们才会希望说由高屏溪这边的水引过来增鲁溪，让我们增鲁水库的水量能够很充足，那一天可以提供600,000吨的水量。那第二个就是说明一下，我们这个整个区域大概整个增鲁月英水工程，它包含了高雄市跟嘉义县的两个区域。那整个工程，我们是增鲁月英水工程有包含五个部分，包含这个老龙溪的取水工、东隧道，还有旗山溪的跨河构造物、西隧道，还有衔接到增鲁水库的草兰溪的工程。那这次的一个变更上面特别谈到，就是我们是原来是马蹄形，那现在是改成圆形。那这个另外就是我们开发的一个负责人有变更，因为原来我们叶局长变成赖局长，好，那相关也都依照相关条文来办理。那变更理由最主要就是关键在我们整个这个西隧道的部分的东边的洞口，在莫拉克台风以后，我们整个衔接的一个桥梁全部都冲掉了。那刚刚有特别谈到这整个桥梁断了，但是我们现在东边这个也用那个防水的闸门现在做保护，那这个可以进出。那另外旁边这边已经都有做一些锚钉哈，抱歉，那个锚的一个保护，还有就是堆填一些土都做得非常好，所以将来这边是可以做一些安全的防护。你们在2007年曾经有发生气爆，但你们的工人也受伤，这个公安问题，今天我们的委员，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如果是这样，你们在蒙蔽他们吗？这样的话，你这个马蹄形改成圆形的话，是不是说也已经让它会造成后期的维护不力？如果再发生气爆，而且那一带当地人都知道那里有山明火，那里有个天然气在那里，所以这样的话，是不是影响你们的评估？环境影响评估的施行细则第38项，好，第38条第5项，对环境的品质的维护有不利影响的，应该要重新环境影响评估。我们希望各位委员，你们能够去考虑到说，这么多亡滚，这么多的一个不当的工程，希望你们能够退回他们的这个审查，然后请你们到现场去现勘，请你们再重新召开这个公听会。因为自从这个92年通过的环评书到现在是90，到现在是100年了，这么多的变化，有谁去到你呢？各位委员，你们去过那里没有？隧道发生气爆，在隧道钻掘段的部分的话，确实有这种气爆的可能，而且2007年的时候也发生过这个气爆。但是虽然隧道贯通了之后啊，它目前是用这个喷泥土，已经在这个贯通段做一个保护。那未来我们在做二次防灾的趁机的施作的部分的话，没有再进行隧道的或是洞体的挖掘的工作，它只不过在这个喷泥土的表面再去进行混凝土的结构，把它封堵起来。所以这个基本上的话是没有这一种气爆的施工的施作的方式的机会的存在。那此外，那个连小姐还有提到说，是不是这样来做会造成维护不易的一个问题？实际上，我们今天提出了一个对照表，从原来的这个马蹄形来转换成圆形。除了刚刚我们主任工程师所说明的，让防灾工作在最短的时间能完成之外，实际上马蹄形的这个隧道，它在脚屿段，就是说它的上顶拱跟这个阳拱衔接的部分，它是有应力集结的一个状况。这个状况的话，在工程力学上面来讲的话，确实会造成维护不易。但是我们今天提出来的这个圆形的隧道的话，在维护方面的话，反而是有利的了。隧道洞口的部分的话，这个是西隧道东洞口，也就是旗山西洞口的一个现况的一个照片。那莫拉克的时候，红这东西哪来的？今天资料好像没有这东西。后面这是我补充跟委员说明。这是现况的照片。莫拉克的时候，台红的红柳的位置在这个地方。
然后我们的洞口目前已经封土出来，封土起来，从这个照片上面可以很明确的看出，这个洞口的顶端，封土的顶端到达河床面的话，我们的报告书里面有谈到，这是14米，那这里面这个是6米，这个是4米的左右，所以基本上的话，这个洞口已经封堵掉了。那未来的洪流的话，我们考虑到，希望说，将来有形成的台风豪雨的部分的话，不可能对这个隧道的里面产生一些淤埋或是其他的效应，然后增加整体隧道防灾的这个困难。那以上就是林小姐所提到的几个部分呢，我们再做一个补充的说明。对那个环境的冲击好像还是没有很清楚的交代，比如说你那个交通运输的部分，那这部分的资料希望还是可以有请上报告。针对这个开发，他如果叙述的这个内容哈，除了他建构的内容跟监测分析之外，好像还缺乏就是针对我们施工那个时候是不是环境保护措施是不是有所变更，这个部分是应该要。没有一个交代的说明啊，你就算说你额外按照以前的环保措施来执行的话，应该也要在结论啊或者是第三章的部分里面去做一个记载，这样我们后续才能够去做实际的一个监督啊。比如说你在你这一次审查办理情形里面啊，有提到有关你这个安全的措施啦，或者是说你后续的流域的监测啊，像水位啊这些的。似乎好像都不是以前所承诺的一些内容，那变成是说你在这一次的这个内容对照表里面新增加出来的一些措施，那可能就是必须要记载在你的这个环保措施的检讨那个部分里面去把它整理出来。像你东方面那边，其实你自己刚才承认东的环境因素有很多变迁，那你东那边已经有问题了，你为什么还在花钱来做西这边？那这样子的一个盲场已经在烂了，你还在那边说在补下面的结场，这请你们要去思考这个问题。那这个问题就是说那个天然气的哈，就是山林火的问题哈，是不是在将来在施工的时候呢，能做一点点的合理的定点的监测，让这个问题呢能够比较减少，也就是希望不要将来会有所谓公安的意外发生的课题，好不好？好，那以上。好，